大家早安，球场时间，我们持续带你来聚焦的是全球的 AI 热潮之下，辉达的市值突破3亿，而执行长黄仁勋的人气也狂飙。但美国现在却传出即将要对辉达来进行反垄断的调查，这是《华尔街日报》独家报道。美国司法部将会调查辉达的软体产品和晶片供应合约是否局限买家只能够使用辉达的晶片，涉及到违反竞争的行为。而美国联邦贸易委员会现在要着手调查的是在 OpenAI 持股46%的微软涉及到垄断 AI 技术，并且规避反垄断的审查行为。好，另外要来看到的是中非之间在南海的冲突升温加剧不断。菲律宾军方在4号就表示，中国大陆海警在南海的仁爱礁的海域非法抢夺为菲律宾搁浅的军舰，要投放补给物资，并且还指控中国大陆的海警在检查之后就发现说这些物资是食物之后全部丢入到海中。好，透过这画面可以看到呢，这是中非的船艇是极为靠近的，一度还发生了碰撞冲突，双方甚至隔空叫嚣，场面相当的紧张。菲律宾的武装部队总参谋长布劳纳在4号就表示，中国海警夺走了一架飞机，这是为菲律宾的海军人员要投放的4袋食品当中的一袋，而中方人员现在就怀疑说这些包裹当中是装有建筑材料，用在加固一艘在仁爱礁这边搁浅作为菲律宾前哨基地的海军舰艇。而中方人员就发现说这个包裹里面是装着是食物，就把里头的米和饼干还有其他的药品之内的这些物品全部都丢到海中。菲国现在就很生气，而且他们指控说这样子的没收物资的行为是非法的。好，菲国现在就指控中国大陆是拦截菲国的补给船只，并且把这个船上的粮食药品等等的补给物资丢到水中。时事评论员谢寒冰现在就进一步分析了，原本中国大陆对于这个菲律宾他们的补给的态度是没有这么的强硬的，但是因为在过往几次其实查到说这个补给的物资里面是有建筑建材的，所以呢中方就怀疑说菲律宾海警他们是不是想要在这艘军舰持续帮他整修装修，然后呢也都不开走，所以这个态度就转趋强硬了。而中国大陆在南海的船只是相当多的，菲律宾是根本敌不过。来听谢寒冰的说法。老实讲，菲律宾也没什么逆中战机逆中空投吗？他远远就知道你要来啊，我就已经可以做准备啊。所以这个他没有办法，菲律宾没有办法闪过中国大陆的防卫网了。对，这个是必然的一个结果。所以我无时无刻都在哈。对，所以我一直觉得菲律宾有没有中国大陆光在南海那一带军舰不要算，他光民船在那边都上百艘啊。民船还行。所以你怎么逃得过他的眼线呢？我一直觉得菲律宾在南海要解决这个事情最好的办法，就是跟中国大陆坐下来谈判，用南海行为准则搞定这件事情。这样子没有大家忽略主权的争议，对菲律宾是最有利。这是弱国跟强国谈的时候最好的方式。好，另外要来看到的是美国总统拜登在6月6号在纪念诺曼底登陆80周年的活动上头，他痛斥俄罗斯总统普丁是暴君，也宣称会持续防卫乌克兰。Ukraine has been invaded by a tyrant bent on domination. Ukrainians are fighting with extraordinary courage, suffering great losses, but never backing down. Make no mistake, we will not bow down. We will not forget. Let me end with this. History tells us freedom is not free. If you want to know the price of freedom, come here to Normandy. Come to Normandy and look.这场活动包括了法国总统马克宏夫妇、拜登夫妇，以及英国国王查理三世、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还有德国总理肖兹都有出席诺曼底登陆的纪念活动。拜登也强调，乌克兰为了要对抗暴政的战争，如同是诺曼底登陆争取自由之战，而北约和国际都会持续的挺乌克兰，也会跟乌克兰坚定的站在一起，不会是一走了之的。俄罗斯总统普丁在会谈上头被问到说，北约为了要抵御俄罗斯的入侵准备，让他听到这个问题之后是气得敲桌怒骂，西方国家是疯了吗？而至于美国等等的西方国家，他们同意乌克兰使用他们的武器来攻打俄罗斯，普丁现在就放话了，可能会提供第三方国家远程武器来攻击西方，还治其人之身。俄罗斯总统普丁屡次针对北约，如今传出有俄罗斯计划攻击北约的说法，让普丁听了怒骂拍桌。Не придумали, что Россия хочет напасть на НАТО? Вы сбрендили совсем, что ли?
тупые вообще, как этот стол. Кто это придумал? Это чушь, понимаете? Бред собачий. 普丁说这些荒谬言论只是要骗西方国家自己人，让他们武装起来加大军援乌克兰，还说造谣只会伤害到西方自己。普丁也放话，如果领土或主权受威胁，不排除使用核武。 乌克兰最近首度用西方武器攻击俄罗斯境内，击中 S-300 飞弹系统熊熊燃烧，多个国家也允许乌克兰使用援助的武器打俄罗斯，让普丁气得警告西方，俄罗斯可能会提供武器给第三方国家，用以打击西方目标。环致其人之声，克里姆林宫发言人更是头一遭在例行记者会上把美国称为敌人，让美国和俄罗斯的关系降到冰点。另外，在以巴战场，美国总统拜登日前公布以色列提出的加萨停战。 三阶段协议现在却被美国官员证实根本没有事先征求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的意见和认可。美国擅自帮以色列表态，哈马斯恐怕不买单，除非以色列明确承诺永久停火并完全撤出加萨，否则哈马斯不会同意任何协议。指战之路还有得走。记者王迅报道。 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啊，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吃了两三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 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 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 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